你走进百货公司一楼，左手边是 Lancome，右手边是 SD Lauder，再往前 YSL、迪奥、海洋拉娜、MAC、植村秀，一整层楼上百个专柜，上百的品牌，每一个都在跟你说选我。你以为你站在一个自由的市场里，有上百种选择，但今天我要告诉你一件事，这上百个牌子背后其实几乎只有4家公司。你从这个专柜走到那个专柜，以为换了品牌，其实钱都流进同一个老板的口袋。这不是巧合，是一场精心设计、长达半世纪的独占。今天这一集《美丽帝国》第2集，我们就来拆穿货架上那场选择的幻觉。这是《美丽帝国》的第2集。上一集我们拆了一瓶面霜，看懂了暴利从哪里来。这一集我们要往上看一层，看懂这些暴利最后是被谁收走的。接下来我要回答4个问题。第一，统治这个产业的4大帝国到底是谁？第二，他们是怎么把上百个你熟悉的品牌一个一个收进口袋的？第三，他们为什么选择用买的，而不是自己从头养一个品牌？第四，这场独占对你的荷包到底意味着什么？看懂这4件事，你就再也不会用同样的眼光看待那一层楼了。先让4大帝国一个一个登场。第一家 L'Oreal 来自法国，是全世界最大的美妆集团，一年营收超过400亿欧元，换算台币超过1兆4千亿。第二家 SD Lauder 来自美国，主攻中高端与顶级保养，海洋拉娜就在它旗下。第三家是大家更熟悉的精品巨兽 LVMH， 没错，就是那个卖包卖酒的 LVMH。它的香水美妆部门加上它买下的丝芙兰通路，是这个产业里最凶猛的玩家之一。第4家来自日本的 Shiseido， 亚洲最大的美妆帝国。这4家加起来营收动辄就是好几兆台币。但真正可怕的不是他们各自有多大，而是他们的打法。他们几乎不靠单一品牌打天下，而是每一家手上都握着几十个品牌，从最平价一路排到最顶奢，把每一个价格带、每一种客人全部包了进去。这个打法有个名字叫品牌组合，也叫 House of Brands。一栋房子里住着上百个牌子。现在来看这4个老板手上到底握着哪些牌子，我保证会有你正在用的。先看 L'Oreal。Lancome、YSL 的美妆 ，Giorgio Armani 香水 ，Kiehl's 植村秀 ，Maybelline 理肤宝水士乐肤，连这几年红到发烫的 Aesop， 也在2023年被他用大约25亿美元买下。再看 Estee Lauder， 除了同名品牌，还有海洋拉娜、Clinique、MAC、Bobbi Brown、Jo Malone、Tom Ford 的美妆，还有香水控都认得的 Le Labo。第3个 LVMH， 迪奥美妆、Guerlain 纪梵希。还有 Rihanna 的 Fenty Beauty， 以及你买这一切的地方，丝芙兰也是他的。最后资生堂，除了自己，还有顶级的 Clé de Peau 和 NARS。看到这里，你应该发现了，你以为你在不同品牌之间选择，其实你只是在同一个老板的不同抽屉之间挑来挑去而已。那问题来了，这些帝国自己又不是不会做产品，为什么要花大钱去买别人的品牌？因为在这门生意里，最值钱的东西从来不是配方，是品牌资产。是一个牌子在你心里已经建立好的信任、故事和身份象征。这种东西钱买得到，却很难从零养出来。你自己从头做一个品牌，要花10-20年还不一定成功。但你把一个已经成名的牌子直接买下，等于一次买到4样东西。买时间，别人20年建立的信任，你今天就有。买成长，你看上的往往是正在串起的新星，像 Aesop， 像 Tom Ford。买通路与客群，尤其是你还没打进的市场和年龄层，还有最微妙的买文化资本，买一种你这个老品牌自己给不了的酷。海洋拉娜就是最经典的案例，它本来只是个有故事的小品牌，雅诗兰黛在1995年把它买下，再用庞大的广告和通路机器一手推上神坛。买不是因为懒，买是这个产业最快的成长方式。这套品牌组合的打法对帝国好处大到惊人，但对你藏着3个你几乎察觉不到的代价。第一个叫假装竞争，架上2个看起来在对打的品牌，一个走法式优雅，一个走美式叛逆，风格、价格都不一样，但翻到背后，老板是同一个。他们不是在竞争，是在分工，把不同个性的你全部接住。第二个叫选择的幻觉。当一个价格带从平价、轻奢到顶奢，每一格都被同一家公司卡满，你以为你在货比3家，其实只是在同一家公司的产品线里左右横移。第3个也最关键，议价权。
当4家公司控制了上百个品牌和大半的货架，他们对上游代工厂、对下游百货通路都握有绝对话语权，可以压低成本，决定谁能上架。这种规模会回过头来，让任何一个想单打独斗的小品牌活得越来越辛苦。独占从来不只是大，独占真正的威力是它让你以为你有的选。不过别以为这4个帝国之间就是一片和气，恰恰相反，这层楼底下是一场永不停歇的战争，只是战场已经从货架移到了会议室。第一个战场是抢心血。当一个名人或素人创立的新品牌在社群爆红，比如 Rihanna 的 Fenty Beauty， 4大帝国会立刻拿着支票簿冲上去，因为这些 DTC 新品牌握有他们最缺的东西，年轻人的注意力。LVMH 拿下 Fenty，L'Oreal 拿下 Aesop， 都是这场抢人大战的缩影。第二个战场是通路，谁控制了你买东西的地方，谁就控制了一切。这就是为什么 LVMH 要把丝芙兰牢牢抓在手里。第三个战场是中国和旅游零售。过去10年，这2块是4大帝国最肥的摇钱树，但这也正是他们最脆弱的地方。当中国消费踩下刹车，再漂亮的财报也会跟着失速，股价大跌。帝国之间的战争从来不为了你过得更好，只为了你的钱该流进哪一个帝国的口袋。背后我们来看这座看似牢不可破的帝国正在面对的2道裂痕。第一道，你可能以为是反独占的法律，但很遗憾，在美妆这个产业，并购几乎很少被政府挡下来，因为监管机关通常认为化妆品不是水电，不是粮食，你不买饿不死，所以他对独占伤害消费者的标准相对宽松。换句话说，帝国继续长大，几乎没有法律踩刹车。那真正的裂痕在哪？在第二道，是你是觉醒的消费者。当越来越多人开始上网查这个牌子到底是谁的，当社群上的评价替身，也就是 dupe， 一支接一支戳破独一无二的神话，当年轻世代越来越愿意把钱投给真正独立、有态度的小品牌，那座靠资讯不对等和选择幻觉撑起来的高墙，就会从最底层开始松动。帝国最怕的，从来不是另一个帝国，而是看穿了他的你。所以回到那层楼，上百个品牌，上百个专柜，背后其实只有4家公司 ：L'Oreal、Estée Lauder、LVMH 和资生堂。他们用品牌组合卡满每一个价格带，卖给你一种叫选择的幻觉。你以为你在挑品牌，其实你在挑的只是同一个老板的不同抽屉。但是当这些帝国把上百个品牌、上千种承诺全都收进口袋，有一个问题就变得越来越难以回避。他们卖给你的那些抗老、医美级、临床实证，到底有几分是真的？下一集《美丽帝国》第3集，我们要拆穿保养品最大的那个话术。如果这一集让你重新看懂了百货一楼，按个赞，追踪频道，把这个系列追下去。我们下一集见。